大家好，我是吴义柱。今天社区课程为各位分享下载完工具。首先，我们点选浏览器，我们透过浏览器进入到 Google， 然后借助 Google 大师为我们搜寻下载完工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发现到这边有一个叫 ApowerSoft 影片下载王，我们点选它。点选了之后，我们透过这一篇的网站直接下载软体。好，那此时会为我们侦测是否安全，然后如果是，直接点选立即前往。好，接下来点选下载 download。好 ，download 之后，下一阶段为各位分享如何安装。感恩大家聆听分享。